别把它当草，这可是香煎包。有其他的也功劳真不小，学名叫芝麻注释来洗发，头上雪花全镶有丝花，芝麻可以捏成包包，白色小花节节高，种子能榨芝麻油，人人都夸芝麻妙，却不知也是宝。清朝有炒味道好，大汤下面炒有料，有你大马常把它照，让树枝叶来洗头，青丝莲有肉，别用护发素，还留晒干泡泡当脸茶，炎炎夏日全靠它，全国各处抢一脚，河南老表吃得掉，不知道的赶紧好，晚了就找不到。